主后2025年8月17日，撒利教会主日礼拜。大先，咱来听读圣经《以斯拉记》第6章13、19、18节。对安尼，何西省总督但乃甲示他波斯乃以及因的同事，就确实遵行大流士王的命令。犹大的长老因为先知哈该甲伊多的孙撒加利亚所传达上帝的话，就着手重建，工程进行顺利。因遵探以色列上帝的命令，甲波斯皇帝塞鲁士、大流士甲阿达西斯的命令，完成重建。大流士王继位第6年，阿达月初3，这间圣殿完工。以色列人、祭司甲利未人，以及其他流亡倒来的人，拢欢欢喜喜举行奉献上帝圣殿的庆典。为着奉献上帝的圣殿，因献牛犅100只，绵犅200只，羊羔400只。因搁照以色列支族的数目，献山羊犅12只，做以色列众人的赎罪祭。因照摩西一切的记载，派祭司照因的族别，利未人照因的班次，伫耶路撒冷服侍上帝。兄弟，大家平安。伫西丽中山路户政事务所隔壁，原日本时代家长宿舍荒废非常的久，若严重随时会倒变成做是危屋，而且破破烂烂阿里不达，实在是真碍目，也真歹看，阁真镇地。毋过伊变成历史建筑的资产，政府伫去年就拨修缮的经费，开工进行修缮，外面围起来，内面进行大整修。听讲以后要成做西丽客家馆活化的利用，也预计伫10月会完工，互人真期待。伫中华丹那市丰台重创嘉南地区，真侪传统的平解厝的厝舍也破落户，互灾民要哭无目屎。有的家庭经济状况较无遐好，厝要修理也是重建，拢是真大的问题，困难重重。咱伫今仔日读圣经听讲道进度是《以斯拉记》第5章到第6章。毋知你有事先读经文抑未？我尽量用2章做读经讲道的内容甲进度的单元，也较方便大家先看先准备，也是伫礼拜一煞转去搁看做复习。相信这会当帮助咱对圣经上帝话有一个较全盘的基础认识。以色列人伫亡国家园受毁，被占领圣殿甲圣城，互火烧甲拆毁，搁因受掠受牵线去异邦的巴比伦流放，因所受严重身心灵的打击，是比拄着风台拆厝、毁家园搁较凄惨歹算。迄款讲袂出来的哀伤、苦痛、苦楚、苦闷、郁卒、心酸，搭对着塞鲁士皇帝允准因返乡搁重建圣殿，黑暗变天光。因转去看见残破的故乡，到圣殿动工重启下地基的时，大家激动，有大声吼的，也有大声喝，
感谢上帝归荣光互上主。做事毋管是登去圣殿，还是中寿城墙，因拢受对敌用政治手段打击甲阻挡，所以两项大个工程的进行拢无容易也无顺利。到后来，两项重要的大事，这个大事工也伫上帝伫犹太人的持续努力，甲新皇帝大流士的许可赞助下面，工程恢复到重建完成。大省，咱来看分段。第一段伫第5章第1节到第2节，先知劝勉着恢复重建圣殿的工程。伫圣殿重建工程受阻甲返乡的犹太人渐渐冷淡放松对圣殿重建工程原初热情的时，上帝透过先知哈该以及先知约导的孙撒加利亚向犹太人传达上帝的话，劝勉因，也帮助因，互因搁着手重建耶路撒冷上主圣殿的事工。第二段伫第5章6节到17节，波斯帝国何西省的总督上奏皇帝裁决圣殿通继续重建未，因为犹太人继续兴建圣殿，也引起波斯帝国的何西省总督注目甲关切。波斯帝国将大河，也就是巴比伦两河以西的所在，原本属伫亚述叙利亚甲以西犹太的领土，划做何西省，设总督管理。当当时的总督但乃是一个正直、认真、搁公正的政府官员。伊派人去查问是啥人允准犹太人来起圣殿，搁有啥物人参与伫圣殿起造的名单，然后上奏大流士，也就是第2皇帝，听候皇帝的回复甲裁决。这张批真长也真详细，有调查的报告讲圣殿起造的工进行了真紧搁真顺利。原本的圣殿是以色一位伟大的王起造，因为因的列祖惹上帝生气，所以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灭因的国家，也拆毁因的圣殿，搁掠因去巴比伦。后来塞勒士王，也就是古列王，允准因返乡搁重建圣殿。因为这缘故，圣殿的重建的工一直在进行，也还未完工。总督讲，请皇帝查明看有相关的记录，搁这圣殿通继续重建，还是停工的裁决。第3段伫第2章1节到5节，发现塞鲁士，也就是古列王的诏书。大流士王接到何西省的诏书，也真积极，派人去调阅皇家的档案，果然也找到一卷古卷，顶面有记载，塞鲁士元年有下旨重建耶路撒冷的圣殿，悬跨各20公尺，也着用石3层，木材1层，经费由王家支付，搁规行圣殿墙内的金银器具照原通下点上帝的圣殿。第4段是第2章6节到12节，大流士王，也就是第2王下令继续起圣殿，因为有找到塞勒士王
期间历史的文件做依据，大流士王就下诏，不准任何人阻挡圣殿重建的工程，搁着对王的府库甲税收提拨充足的经费，甲供应献祭的物品，通好予犹大人伫献祭予上帝时，也着为着王家甲国运昌隆来祈祷。若人毋听命令，就着受拆毁厝搁钉死的刑罚。就算君王也是人民，也袂当毁坏上帝的殿。因为有即道诏命的加持，圣殿的重建就快马加鞭、顺利进行。着单伫着章13、19、18节，奉献第二圣殿。第二圣殿对塞勒斯王到大流士王第六年的阿达月，历经22年，好不容易才重建完工。咱若对因伫举行献殿礼所用的牲口数量来看，甲所罗门王时代第一圣殿献殿礼的牲口数来比，这实在是有够寒酸真渺小。毋过因拢欢欢喜喜举行圣殿的献殿庆典，也照摩西的律法册记载，派祭司甲利未人排班伫耶路撒冷上帝圣殿来服侍上主。因毋但重建圣殿，也恢复圣殿敬拜服侍的工。第六，恢复遵守盘过节，伫第六章19节到22节。圣殿起好以后，因也搁伫犹大历的正月14日做伙守盘过节。祭司利未人先清洗家己，全民也为着守盘过节做好准备，也洁净家己。因中间除了有遐个流亡回乡的以色列人，也有脱离异教、归信上主的外邦人，也做伙敬拜上帝，同守盘过节。因除了欢喜守盘过节期，也因为上帝对因的友善支持，互因通重建圣殿。以斯拉记第5章到第6章对咱有甚物款的教示？头前咧讲，咱爱辨明上帝声搁军队，辨明上帝声搁军队。今日的圣经也帮助咱思考，咱要安怎分辨各种的声，搁做出正确的回应。我有收留一只野猫仔饲伫外口，迄只猫的叫声真吵，嘛无好听。逐摆我若要抱猫仔转来食饲料，伊只要听到我咧叫伊的声，也是拍扑仔声，就会自动走落来找我讨食。因为即只猫仔伊会认得我的声，也知影我对伊的善意。以斯拉记也讲到，有济济无共款的声音，同时阵出现，有以色列人家己的心声，要转去故乡，也是无要转去，也是留点流放伫巴比伦。检采也有来自亲族厝内人的声，当然也有皇帝的声，搁有对敌扰乱的济济的杂音的声等等。总是其中也有来自上帝先知的呼声。伫遮济无共款的声音中间，大家人也着爱做出选择，到底要听什么人的声，也是什么款的声。真巧在因愿意接受上帝善意，回归故乡的人，大多数的人也拢有愿意信靠上帝悔改复兴的人，所以因也欢喜掠重建圣殿做因重建家园优先的目标，所以也注意到
也欢喜顺叹上帝先知的话，这也是来自上帝话语的勉励，奋志重建圣殿到日完成。最后所讲，我是好的牧者，我捌家己的羊，我的羊嘛捌我。约翰福音10章14节。做羊仔就一定会认得主的声，也会跟对主人的脚步。咱伫这个世间，咱也有济的声伫交叉咱，迷乱咱。咱嘛着留心听上主的声，才会行伫主所欢喜的正路，袂偏差迷路。第二，遮咧讲到同心协力做主圣工，重建圣殿虽然是流放异乡甲回乡的以色列人大多数人的心愿，毋过因也爱克服济种种的难题甲困难，是重建圣殿是非常艰巨，阁是超级任务。刚才咱捌听过中国的俗语讲，一个和尚寒水啉，两个和尚担水啉，三个和尚就无水通啉。就算是修道清修的和尚，人济意见济，也为着担水寒水的代志，会兴奋痛苦，直到无水通啉。也就是咱平常话咧讲，坐牛踏无笨，放屎搅沙袂甲堆，意思差不多。圣殿要重建是非常大的工程，爱有真侪的资金，爱有真侪的人做做代志。皇帝虽然也有出资金，毋过众人侪少少也着爱奉献，侪少少也着爱献工。其中有领工钱的师傅，也有纯粹的义工，大家需要同心协力，才会当完成这项的圣工。世俗的工是安尼，教会的工、上帝圣工，也更较需要排除人甲人之间的轻分计较，也无需要互相比较甲比轻重。来到的内上。上帝互咱各自有无共款的恩赐才调，逐个人的能力甲所受的感动也无完全共款。较要紧的是咱爱互相合作，彼此分担，安尼才会当成全上帝圣工，得到完成来荣光上帝。咱所去做的，若假使是人会巴别塔，就落尾会散过诚侪笑话。总是咱所去做的，若是上帝国，就落尾伫上帝保守帮助下面，会完成伊所交托互咱的圣工。我真爱用幼所书第3章20节到21节，诚做礼拜的祝祷。上帝会当用伊伫咱中间伫运行的大能力。大大超越咱所求所想的，来成就一切。愿荣耀伫教会中，通过基督耶稣归予上帝，到世世代代无穷无尽。阿们。第三，讲到着为主做工，着尽忠。圣经教咱伫小事着尽忠，主才会交托咱做大事，其实无论大事小事，是好康的事，也是咱认为歹剃头、歹康的事，只要是主交托互咱的工，咱拢着尽心尽力、尽意去做。就算是做伫智利世的一个的新像，也亲像是做伫主的新像。以色列人回归故乡。重建圣殿是一件伟大的工作，总是搁较伟大的事工，也有分粗工、幼工，有小小可微不足道的工课，也有
拍照调查的苦工，有文有武，也有对抗恶霸欺负糟蹋的武装的工，工有百百款的工，无论是负责甚物款的工，伫迄个职位执行迄个职务，就是爱忠诚尽职拿定。了后，主会接纳咱入伫伊个国来享受甲主同食道的欢喜甲快乐。亲像以色列人因完成献殿，也常时有首搬过节，迄个快乐欢喜，是极介美妙的庆祝甲感恩。咱为主做工，也的确会得到主的祝福甲报赏，因为上主赐予咱的平安、喜乐甲愿望，是超越俗世的报赏甲欢喜，是有永生的福气。咱做伙来祈祷。主，阮感谢你的听，阮伫今仔日透过伫圣经以斯拉记第5章到第6章，互阮明白上帝你的工虽然有受人的主动，也是人的因素会搅扰，总是阮若只要听咱上帝你的话，欢喜去做，就主你的确要扶持帮赞，或者个工也会当顺利完成，来荣耀主你的名。阮也会当同心合力来做主你的工，毋是轻分计较。阮嘛相信主你也互阮伫遮个所做的工的顶面来经历主你的同在的美妙。阮伫你面前献上感恩祈祷，靠耶稣的名，阿免。上帝会行做伴过伫咱一切所求所想的，就照伊所运行伫咱的权能。愿伫教会甲伫基督耶稣荣光归于到万世，代代无煞，阿免。